挑战东森线王高唱大赛，竞争最火热的全美复赛以及决赛，来自纽约、旧金山以及洛杉矶三地的选手，正把握每一天接手东森线王教父以及导师们的专业指导。请看东森新闻团队的深入报道。你就是我的唯一，两个世界都变形。王力宏的招牌情歌《唯一》在没有任何舞台灯光效果下，洛杉矶的歌唱好丑申耀祥演绎起来同样深情款款。而有小彭于晏之称的来自纽约的曾俊耀，唱起丑八怪依旧帅气十足。而同样来自纽约的梁文超演绎起 Beyond 的《海阔天空》，也让人忍不住哼唱了起来。就是这样，透过新人王教父与导师的亲自教学，从发声练习到暖身动作，所有选手都是卖力表现，只求在有限的时间里学到更多。有很多就是我们当时跟一些老师学的那些我们所说的暖身运动 warm up 运动，对不对？那这些东西很当时我自己学的时候跟很多学生学的时候都只是你就去瞎做，你知道吗？今天的课程只是让他们去了解说他们在唱歌的时候他们的身体在干嘛。而被选手称为老大的刘明，唱起歌来依旧霸气十足。而最值得一提的就是唯一一位非华语选手韩裔的 Yurin， 顶着全美初赛第一名的好成绩，新王教父也送上期许。自我突破再创高峰，这是一个很大的难题，所以我说这不见是件好事。而且好歌好的歌手都永远让人家有期待值啊，今天已经唱了好了，下次有什么不同的表演风格，有什么不同的自我突破。汇集纽约、旧金山以及洛杉矶等超强唱将，目标是26日周六晚间在雅卡迪亚艺术中心力拼东森新人王全美冠军。观众查询更多信息，欢迎上东森美洲台官网。东森新闻团队洛杉矶采访报道。